这是4号院，跟隔壁的5号院、6号院一样。今年5月啊，整体拆迁，所有的住户都搬走了。隔壁小区已经开始拆了。目前啊，只有这栋楼还保留着。半年前，大年夜那天晚上，住在301的一家5口都被杀了。在结案之前，这里将一直封锁。这里就是。上楼吧，来。凶手是晚上10点多钟进的屋，因为小区太旧，4周就没有布设安防监控，这时间是汇总各种线索推断出来的。住在301的户主叫吴征，他对外的职业是废品收购站的老板。可调查发现，他还经营一个各种违禁品的中转站，且可能与犯罪集团有密切关系。现场没有发现强行闯入的痕迹，不出意外，是吴征给凶手开的门，他们很有可能认识。这就是吴征，尸体被发现时面朝下，背朝南，这说明啊，是吴征领着凶手进屋时背后遇害的。伤口只有一处，是从左肩胛骨向下刺入，直接贯穿心脏。这是吴征年近70的母亲，她应该是听到了门厅传来了某种声音，或许是吴征的叫声，她便从沙发那起身向门厅走去。凶手迎面给了她2刀，一刀卡在第6、第7根肋骨间，没有伤至脏器。凶手调整了第2刀，从圆颈处呢平行刺入，造成了长达12公分的贯通伤。发现老人尸体时，他手里拿着毛衣针，还有他给孙子织了一半的毛衣。吴征的妻子任静，当时正在这里跟2个孩子玩，她不知道外屋发生了什么。高亚楠呢，对这里喷溅的血迹进行了分析，还原了任静遇害的大致情景。据推测，凶手是将任静推到门边，自左至右划开了他的喉咙，长达24公分的伤口将他2侧的动静脉全部割裂。高亚楠认为，任静被割喉到尸体死亡间隔1分钟左右，至少在30、40秒里，他还有意识。正是在这30、40秒里，他亲眼见到自己7岁的女儿和4岁的儿子死在自己面前。
就是……是的。依据现场采集的指纹、DNA 以及一位近距离目击证人的陈述，都可以确定，凶手就是关宏峰的孪生弟弟关宏宇。关宏宇表面上是宏宇物流的老总，但据我们掌握的线索分析，他的业务也许会跟毒品贩卖有利益相关，而且他极有可能认识吴征。我推测，他们俩表面上是合作关系，但暗地里存在竞争，且吴征一定是掌握了关宏宇的一些秘密，以至于埋下祸根。关宏宇认为，警方一定是掌握了吴征贩毒的证据，将要实施抓捕。他把其中牵涉出自己，便来找吴征练口。因为当时吴征的家人都在，他便下决心斩草除根，免了吴征满门。东东，如果你现在的工作安排放在半年前的话，我会无条件的支持你，甚至是欣慰，因为毕竟，关宏峰的刑侦技术，在整个军港市，那是数一数二的。但我更让你知道，作为一个警察，比技术更重要的是立场。我只是不想让你待在这么个人身边。怎么个人？关宏峰脱下制服，离开支队，现在又分文不取，假装归队协助工作。他所做的一切，就只是为了维护一个人，就是这个杀人恶魔。对他而言，他的亲弟弟比公职重要，比一个警察的正义感更重要，甚至比这一家的生命都重要。彤彤，你告诉我，这样的关宏峰是个什么立场的人？我越来越看不清你了。你明明和姚姬认识，还知道姚姬和吴征也认识，却对我只字不提。那也得分认识到什么程度。我跟楼下小卖部大爷还认识呢，也得向你汇报啊。你能从一句“货有点潮”就能判定藏毒的位置，如果不经常跟他们接触，哪来的这些经验？你还有多少事儿瞒着我？告诉我，你是不是参与过运毒？说到底了，你还是不相信我，是不是？我告诉你，做物流很难的，要想轻松一点，必须打理好这些人。所以我才知道姚姬跟吴征是谁。我知道他们之间有来往，我甚至知道吴征跟我们公司之间有生意。可我怎么知道运的是什么呀？我是个做物流的，又不是做安检的，我还以为吴征就是个收垃圾的呢。那你怎么知道毒品在哪儿？你为什么对这些这么了解？所有仓库的信息都是全京港市物流公司公开的信息。我不但知道他们仓库在哪儿，我还知道他们固定的运错时间呢。知道线索以后，自然就想到了，怎么了？还运毒？是，以前我是在社会上混的，但我没你想的那么不堪。反倒是你，没想到你作为一个警察竟然这么黑。你说什么？我问你，如果昨天晚上周树桐死了怎么办？没有如果，没有如果，挺自信啊。那武玲玲怎么死的？作为警察，为了维护法纪和正义，我们必须有牺牲的精神和觉悟。
我们是老百姓的最后一道安全防线，只有做到坚定无畏，才能保证老百姓安全。所以我们叫人民警察，而你当不了警察。别再跟我提500。我告诉你，那天晚上我更希望死的人是我。我不光不怕死，我更不怕打一灭亲。所以你给我老实点儿。如果让我发现你有问题，就算你是我弟弟，我一样会把你送进去。老关，在家吗？老关，老关。 干嘛呢？磨磨蹭蹭的啊！没听见。电视这么大声，你耳背啊？你怎么来了？ 在戚卫东的验尸报告中，他指甲缝里的 DNA 信息你看了吗？是亚楠刚刚提取出来的。技术队拿 DNA 做了比对，得出的结果是关宏宇的。老关，他还在京港啊？那个 DNA 不是他的。 什么意思？你不是一直在问我跟亚楠有没有私下见面吗？那天晚上，是我跟亚楠约在了银宿酒吧聊我弟的事儿，结果碰上了齐卫东。跟他打架的人是我，他身上的 DNA 是我的。那为什么当时你不说呢？我不想让你知道我跟亚楠见面的事儿。 为什么？啊？我这个支队顾问的身份比较特殊，我弟弟跟亚楠之间的关系你也清楚。虽然我跟亚楠聊的我弟，也不是什么见不得人的事儿，但毕竟是敏感时期，说出来徒增大家的烦恼。更何况，我就算告诉你，你也不相信，都是无意。 得，我还以为关宏宇良心发现了，准备回来自首的呢。上次那茶不错，走得急没喝上，再给泡一杯呗。你不是来喝茶的吗？ 看你就是执念太重，所以暴饮暴食，你一个人吃了那么多啊？留着给老虎的。嗯。哎，刘，你干嘛去啊？
小姐，把尸体扔车上吧。不行啊，尸体明显被移动过，你现在抬走的话会破坏现场啊！拿走吧，拿走吧，拿走，拿走，走。哎，师傅，打伞呢？不用，你赶紧去现场看看。哎，行，去吧去吧啊。好嘞。老关，老关，现场都这德行了，你也没招了吧？现场还是会留下一些痕迹的，等亚楠和技术队完工再说吧。好。周队，今天雨这么大，现场的绝大部分痕迹会不会都被冲走啊？你和老刘往这干嘛来了啊？就是正好今天。哎，老关。真是个不祥之地呀！哎，董涵，消息可靠吗？派出所那边说了，肯定是命案。这个命案哪儿都有，这主要是能不能上头条啊？小罗给我发了照片，你们看一下。我已经找交管局的姐们查了，你们猜这个车主是谁？谁呀？谁呀？李地森。李地森，而且死的还是一男一女。一男一女啊？银少李呀，这个花花公子啊，近来他不正跟网上那个长爱打得火热呢吗？哦，如果这个女的要是长爱的话，那可就劲爆喽！肯定劲爆。不过，这么严重的案子，咱能进去吗？别人肯定没办法，但我绝对没问题。你？看我的。那你小心哦。哎，到时候万一出了状况，得让总编保我啊。啊，行。哎，仔细点啊，放心吧。倩，你这得收拾到什么时候啊？是不是？我帮你吧。要不然，咱们把这块地面全部都铲走，回去慢慢筛。你看有道理吧？哎，高哥，去拿把铲子呗。哎，谢了啊。你愣是干啥？赶紧去！哎呦，别紧张，把帽子戴好。没事，我没事。别着凉。来，搭把手。我来帮你。来，往这里折。哎，快点！哎呦，切，我屁股进雨了。哎呦，我的妈呀，真凉嘿！怎么样？哎呀，一男一女遭同一利器戳刺致死，男的自左后脑枕骨刺入，穿过枕骨刺入了脑干；女的主要2下，第1下划破了左侧的颈动脉，造成了车内大范围的血迹喷溅；第2下自颅顶骨、颞骨和蝶骨的交汇接缝位置刺入，是致命的一击。2者死亡时间基本一致，都是在凌晨1点到2点之间。遇害后，2具尸体都被重新安置过。颅顶骨、颞骨还有蝶骨，就是太阳穴，整个颅骨骨板的一点。对，就是颅骨最脆弱的部位。小豹，快来！哎，来了！哎，豹哥！啊？技术队在里面吗？他们让我拿这个。哦，在里面忙活呢，快！好。同志，等一下！你好，那个我们是记者，请问这里发生什么状况啊？哎，我们正在工作，你们不要靠近，好不好？哎，您等一下，我们知道这个4号院之前也死过人，和今天这个有没有什么关联啊？哎呀，我们正在工作，都告诉你了，赶快回去啊！请回，您再说一下吧，哎。
我是。你不是。小王，哎，带走。哇！天啊，这鬼天气！这场大雨对现场破坏得很严重，对于法医队和技术队的取证工作影响太大了。要不要在现场值个班？案发已经过去将近10个小时了，大雨对现场冲刷得很严重。对于我们来说，留下的所谓的证据和现场也就剩下这辆车了。要不干脆让亚楠他们把尸体固定在后座上，封死后车窗，把车开回支队再做勘验。目前情况来看，2名被害人应该是在车内发生关系的时候遇害的，很有可能是凶手击碎后车窗以后，从车内把车门打开，在极短的时间内对2名被害人实施了谋杀。不过，有些古怪。古怪。首先，凶手在杀害2名被害人以后，重新布置过现场，也包括被害人的尸体，还有衣物、坐垫，甚至移动过座椅。从行驶证上来看，男性被害人应该就是车主，而车上 GPS 的最后一条记录，就是离这里很近的一个叫火工俱乐部的地方，有可能被害人昨天晚上去过这个地方。啊，对了，这个手机是我在前排座椅和置物箱之间的缝隙找到的，很有可能是男性被害人故意设置的。嚯，五马啊！这要是传出去，你可了吧？哼！说话说的不是时候，伤口上撒盐，你最在行。你们凭什么扣押我？哎，你是负责人吗？我跟你说，坐下。这位同志，我是一个有国家新闻总署核准资格的记者，有权知道事实的真相。你们没权扣押我。而且我们社和你们区一直保持良好的合作关系。你冒充支队刑警，进入警戒线封锁的犯罪现场，泄露侦查阶段的重要线索，侵犯被害人隐私。这就是你理直气壮的资本啊！这案子前置案，让他们看着办。哎，你们这是司法滥权，你们这是非法剥夺我和广大受众的知情权，你们必须要给相应的解释。从你的手机里至少有3张照片发出去了啊！你知道这些侦破阶段的重要案情发出去，让凶手看到他会怎么做吗？我告诉你，他可能会销毁证据，也有可能会马上出逃，甚至在你们的宣传鼓舞下会继续作案。你要是脸皮够厚的话，把这些说辞对被害人家属说去。回头那个3维血迹指纹，血迹指纹也写上了。怎么样？关队，置物座椅上发现了3维血迹指纹。应该不是凶手的，他不会把自己指纹留在车里。哦，我们还发现了几枚胶字指印。胶字指印，果然，他对自己的手指部分做了处理。关宏峰脱下制服离开支队，现在又分文不取，假装归队协助工作，就只是为了维护一个人。对他而言，他的亲弟弟比一个警察的正义感更重要，甚至比这一家的生命都重要。这样的关宏峰是个什么立场的人？哎，这个放这边吧，谢谢。那些玻璃碎片收集得怎么样？哦，办公室还在做筛选。叫他们尽快回复，我想知道是被什么击碎的。好。所以说，当时现场
老师，今天刘队带我去，我还是想问您，现在那么多确凿的证据都指向了你弟弟，为什么您还那么坚定地相信他是无罪的呢？您这样做，是不是违反了警察的原则？还是说，您在案发之后见过关宏宇，对吗？我跟我弟弟是一块长大的，没有人比我更了解他。他会犯错，但是他绝不会干这种事儿，因为我信任他。听话。什么时候你官大我一级了啊？你什么意思啊？这么大的命案摆在眼前，你带着你闺女去参观曙光4号院的楼盘，还和区长套近乎，你就不能干点刑警本分的事儿吗？没问题啊。你周巡、周队，那请周队分派任务吧。哼，好。第2、第3谈话时，被害人的家属对尸检解剖很有意见。你这么会搞人际，去接待一下啊！就这个，怎么样了？哎，不怎么样。这种玻璃一旦碎了，它会形成大部分边缘是钝角的蜂巢式的碎片。很多的碎片呢，它就是这种大概0.3厘米，形状还很相似。我倒想看看官队自己怎样将这堆垃圾拼回去。官队让我们复原它，无非是想知道车窗是被什么东西打破的。那既然所有的形状都一致，我们只需要找出那些形状不一致的、有被外力破损痕迹的碎片，拼出局部的被打击的破损口，这样不就可以了吗？是啊。来，还没营业呢。你生日啊？耿叔生日。我说你愁眉苦脸的呢，想开点啊。我知道，我就是觉得有点亏欠。或许付出的人并不这么想。你知道吗？我小的时候呢，家境贫寒，父亲走得早，全靠母亲撑起这个家。后来母亲病重，为了多赚到钱，我弟弟干了很多违法乱纪的事情，被学校给开除了。我也亲自把他送进去。说心里话，我也觉得很亏欠他，但是就是不知道该怎么跟他讲。到现在想来，也许是兄弟之间缺乏对相互付出的那份理解吧。其实我也觉得，你们哥俩挺不容易的。关宏宇，你就别总埋怨你哥了。啊，你们上次在库房换衣服的时候我就看到了。不过你放心，我不会告发你们的。我相信你没有杀人。行啊，你竟敢偷看我们换衣服，
团队。您好，能介绍一下李地生遇害案的具体情况吗？案情有什么新的进展吗？据说陈爱死前被迷奸，能透露一下吗？请问您就是半年前从长风支队离职的关宏峰队长吗？您什么时候又复职了呢？请问您对您弟弟被通缉有什么看法呢？听说李地生死时全身赤裸，如果他涉嫌强奸了常爱的话，那这会不会是一起神秘的暗桩案呢？局里已经责成刘长勇副队长接受大家采访，他会一一作答的。刘副队长，关宏峰队长不是离职了吗？什么时候复职的呀？你们一个个问，一个问，什么事？哥，其实啊，咱们早就该换个地方。周巡那老狐狸3天2头往咱们家跑，迟早得露馅。这次是没办法，还是家里比较安全。这个地方待多了，一不留神会被发现的。其实你上次来的时候就已经被发现了。上次，啊。我要是不相信你们的话，我早就报警了。还真别说呀，你们哥俩长得还真挺像。废话，什么叫像啊？哪儿都一样。哪儿都一样。哪儿都一样。他什么意思啊？没什么意思，哥，今天晚上你就在这凑合一下吧，啊。我靠，师傅，这李长2人遇害案新闻已经上了10多万了。谁？刘长勇，这就是你干的好事儿啊！董涵被羁押前就已经把照片发出去了。如果我们拿住人，还能把照片要回来。现在可好，人和照片都在外面了。你现在就是把那100万记者都抓回来，你也封不住消息。告诉你，刘长勇，要是因为这事儿破不了案，这雷你丫扛定了，而且你还把整个支队都搭进去了。你火什么？人家是拿着区里的文件来的，现在人走了，你来什么劲儿？发什么火？有火气你去区里弄去。你还有理了是吧？师傅，你来看这个，看这个。除了案件本身扑朔迷离，我们还在负责案件调查的警务人员中发现了已经离职的原长风支队队长关宏峰。近半年前，关宏峰正是因为其孪生弟弟关宏宇作为263灭门惨案的主要凶嫌遭通缉而受到牵连。至于其何时回到支队工作，以及担任什么职位，长风支队尚未做出任何解释。刘长勇，你他妈是不是诚心的？你什么意思啊？所以咱们不生气。周队，老关呢？我问你，关宏峰。哎，就你嗓门大，这全楼道都听见了。这大家都辛苦了1天了，就不能体谅体谅？别体谅了，快点吧！你看看这是什么？都已经这样了，你再嚷嚷也没用了，只能尽快破案，才能平息这场舆论风暴。来，都坐吧，说说情况。哎，你干嘛去了？我刚才在听刘队长的新闻发布会，顺便给交管局打了个电话，调取了一下案发前后现场区域的监控录像。来，快点。经尸检确认，
两人的死亡时间可以精确在凌晨1点20分左右，死者的身份均由技术队确认。搞那麻烦干什么呀？电话直接通着不就得了吗？这可不行啊！万一人家打你电话的时候，正好你是通话，怎么办？哎，我跟你说啊，如果开会直接让我讲什么，我可就没戏唱了。你一定罩住了我啊！等一会儿听我怎么说就是了。轻点儿。男性死者左后脑枕骨处有明显的戳刺伤，该凶器呈三角形锥状，尖端为60度的夹角。凶器在刺穿枕骨后，接连穿透了小脑和大脑枕叶，造成了严重的颅内出血。车内虽然有迷奸药，但是女性死者初步的血检没有检验出类似成分。看来尸检和亚楠在现场的初步推断差不多，继续让技术队介绍情况。你们这边呢？由于天气原因，现场周围无从寻找足迹，但是也没有发现除了被害人车辆之外有其他的车辆进入现场的痕迹，所以初步推断凶手应该是步行进入现场。从织物座椅上提取到的3枚血迹指纹均为女性被害人的，身份确认得知男性死者李立生，23岁，著名企业家李善一的独子。曾经因寻衅滋事被我局治安支队拘留，被媒体长期爆料出与演艺界多名人士发生不正当关系。女性死者常梦冉，也就是前一段时间在网络上一度高调出位的常爱，19岁，无前科，也没有犯罪记录。这个是常梦冉的证件照。当然，从现场获得最重要的物证，是被害人在车前座夹缝中用来偷拍的手机录下来的案发视频。这拍的我看不清楚，不开灯啊！刚给大家播放的这段视频是节选之后的。之前李立生曾经一度因为要录制视频，打开过车顶灯，后来在常爱的强烈要求之下关掉了。从播放的部分视频中，你可以看出，案发的时候，也就是2名被害人发生关系的时候，前排座椅是被推到最前方的。但是在杀害2个人之后，座椅被凶手还原了。移动中发生的震动使手机从夹缝中掉到了座椅下面。不过从后面的视频里的声音可以判断出，凶手在车里大概整理了有12分钟左右。整个过程当中，凶手没有发出过任何声音。直到我们警方赶到现场的时候，再也没有拍到任何有效信息。问技术队左后车窗是被什么打碎的？那车玻璃呢？根据您的要求，我们拼凑整合了现场玻璃碎片的局部，通过破损处的形状，初步推断出车窗应该是被一个边长为0.25厘米左右的等边三角形锥状利器打破的，和凶器形状一致，等边三角形锥状，60度夹角。真的是破窗器吗？看来跟凶器的形状很相似啊。那现场有没有发现毛发、织物、脱落或剥落的漆片或者其他 DNA 证据？没有。车里的痕迹被清理得非常彻底。凶手清理现场的时候有没有特殊的清洁剂残留？也没有。不过我们对现场的土质进行了无组存样。这部分意义不大，不过还是例行问一下，被害人的财物、饰品什么的。那被害人的财物啊、饰品什么的呢？没有遗失。那个常爱常爱是自愿与李迪生发生的性行为，当然从黑灯瞎火的视频也听得出来啊。在他遇害之后，没有发现任何性侵害的痕迹。不求财也不好色，你看。目前掌握的线索太少，由于案发时间和天气的原因，找到目击证人或其他残留线索的希望比较小。但还是要辛苦各位外勤探组，尽可能的在周边多做一些走访工作，扩大范围。另外，我已经通知交管局调取监控，这部分技术队跟进一下。从视频里来看，凶手的特征很模糊，尤其是看不清楚凶器的形状。哎，对了，
技术队在这方面能做进一步处理吗？恐怕不行。如果我们把视频交到市局总队的技术部，或者是专门的物证鉴定机构的话，那么可以得到高度的锐化处理。总队那边的技术队跟咱们差不多，干脆直接送物证鉴定中心吧。物证鉴定中心那边我去，那边我收，我会让他们尽快给我结果。想必我也不用再发一次火了吧？大家也都知道事态的严重性，都给我赶紧干活。是。让周迅留下。哎，周迅，稍等一下。有事儿。鉴于目前已经泄露太多的信息，以下要说的，知道的人越少越好。事实上，现场证据呈现出的最明显特征是，凶手很可能存在某种轻度的强迫症倾向。如果说清理现场是一种反侦查手段，那么叠放被害人衣物、整理座椅靠垫以及还原座椅位置一类的行为，则带有很突出的个人性格特征，也就是我们可以称之为犯罪标记的一类特殊行为。同时，凶手熟练地清理了现场所有可供辨识的证据线索，感觉上这不像是他第一次作案。我大概回忆了一下这些年在咱们辖区发生过的案件，没有类似的。那我去市局请示，调动警力，去核查近5年全市范围内有类似特征未结的命案。周队，办公室。先等会儿行吗？顾局来了。顾局，你小子是怎么做的保密工作？哎呦，别提了，这区里面正弄这个权大于法的事，他们连那个被害人的照片没说这个。市局政治处直接给我来了电话，问关洪峰为什么还在支队参与工作。这不是咱们分局批的吗？只要能破案，咱们内部怎么都好说。可是现在消息传到了社会上，这就有个社会影响问题啊。这不，市局已经给我下了批示，限我1周之内，左手摁着你小子的脑袋，右手举着情况说明，去向1把局长汇报。顾局，这老关回来之后怎么样，咱可都看在眼里啊。你怎么还没搞清楚状况啊？这根本就不是一个关鸿飞的问题。如果不能给市局一个满意的答复，连你我呀都得脱衣服。你会聘的事儿之前没有通知市局，现在市局要求1周内破案，否则不止你一个人离开支队。所以现在时间非常的紧，要是查遍市局档案，还没有发现类似的案件的话，那就呈报公安部，在全国范围里查。凶手绝不是第一次作案。他不止杀了这2个人。本店的招牌艺名。你别像看犯人一样看着我。48块5。你能不能把筛查范围缩小一点？你是不是把那刘云给睡了？啊？我说你能不能把范围缩小一点？气候特征、目标特征和行为特征，那就是暴雨、深夜、
以及优惠的男女。这三者共同构成了一个近乎理想的犯罪环境。情侣约会自然是要避人耳目，深夜户外人迹稀少，而暴雨则会把目击者的几率降低到几乎为零。所以说，我不认为案发这场暴雨只是偶然的巧合，很可能是凶手刻意的选择。筛查结果一旦确定这是全市范围内的连环命案，市局可能会成立专案组，然后会从涉案辖区各分院局抽调刑侦骨干，协作破案。如果专案组破不了案，那就等着挨公安部的板子吧。如果破了案，这破案不是应该的吗？我是说，如果在短时间内完成了侦破，比如1周之内，或者更短。那以专案级别来讲，算是立了大功。那如果实现这样的结果，是以我参加侦破工作为重要前提的情况下呢？那就能证明局里聘用关老师，这个决定是正确的。行，那就辛苦周队今天晚上带着大家翻案卷吧。我先回去睡觉。这个事儿是这样的，你觉得呢？这个怎么样？你这样，你再寄2期，880。爸，周队，啊，找到一起。去年向阳区亮马河南草地暴雨，被害人1男1女，凶手打破后车窗，但是没有留下任何痕迹。周队，海港区那边来气儿了，也发现凉血。哎，老关，怎么样？哎，加上昨天那起，近5年来，全市一共发生了4起类似的案件，1年1起。对，哎呦，2个小时前，总队已经批准成立专案组了，但是襄阳那边人手不够，所以只能调派海港支队的人协同我们办案。周队，海港支队到了。好嘞，哎呀，来了，都起来了啊，干活了，快点！哎呦喂，嘿，哎，我说老周啊，我都调到海港支队了，还甩不开你啊？哥们儿现在是堂堂的支队长，你还在地方窝着当2把手，你这是怎么混的呀？啊？哎，你爬得快，那是摊上好师傅了。
海港区刑侦支队副队长赵新成。海港支队赵新成，嗨，您就是官队吧？久仰大名。听说跟周队是同一届的，而且是那一届唯一一个可以跟周队打个平手的。别这么说，我现在只是个顾问。周军已经跟我说了，您在不在支队编制，那都是一把手的地位啊。啊，对了，我也带了个顾问，海明。我们支队韩松阁教授的儿子，主业是律师，是我们队特招的人才。您好，拜读过您写的《野论犯罪两分法》，非常受益。希望有机会能跟你们父子俩好好切磋切磋。您过誉了，父亲那边有些繁忙，我也是被新城临时抓来滥竽充数。那行吧，咱们看看案子。啊，来，走。他是谁呀？不知道。不过韩松阁确实是全国知名的犯罪炮灰专家。从时间顺序上看，海港这2起是头2起啊。根据你给我的筛选标准啊，确实在前年和大前年有2起非常类似的案件。第1起是在林业大学的北墙外，案发当晚下着暴雨，被害人是53岁的男子李某和卖玉米刘某。当时2人是在李某的车里进行性交易，期间车窗被敲碎了。这个2人都是被同一种利器戳死头部致死，现场没有留下任何线索。这个车上呢，也被整理得一干二净啊，消防栓瓶子也被擦过了。这起也是啊，没有发现任何指纹和其他可供排查的线索。这个尸体有被移动过的痕迹，而且他们的衣物啊也被重新整理过。但最夸张的是，这男的从拉链到皮带被系得整整齐齐，他老二上面还套了个安全套。再就是前年那起，犯罪手法相同，但唯一不同的就是受害人是坐在前排，那女的正在用嘴给那男的。反正总之不管怎样，就是虽然他们都坐在前排，但是这个凶手依然是敲破车窗进行的犯罪。然后那晚也是下着暴雨，所以没有任何的目击证人。细节卷宗里边都有，你们自己看吧。这是我们辖区昨晚的那起，向阳那起是去年在亮马河附近，被害人是一男一女，车窗也被砸碎了。然后在案发时间大概是在凌晨的2点多钟，里面所有的痕迹也被打扫得干干净净的，而且尸体和物件也都被重新摆放过。这案情都差不多老郑，你说这个并案侦查有什么实际效果吗？在我看来，这就是1起案子变成4起凶杀案了。在凶手连续作案的情况下，我们从每起案件当中找到其中的相同点和不同点，这样就可以找到他新的排查方案。不过，这名凶手跟普通意义上的连环杀手有所区别，他的冷却期很稳定，长达1年，这很罕见。每次打碎的都是后车窗吗？是的，就连被害人坐在前座的那次，凶手也是打碎了车窗的后座玻璃。看来跟天气一样，也是凶手刻意做的选择。那有没有可能是因为在车辆出厂的时候，这个后窗的车膜已经做过这样处理了，所以车主不会再贴车膜了，所以凶手会觉得后车窗更容易被击碎？有这个可能，说明凶手从第1起案开始就已经具备了相当成熟的犯罪技巧和超高的反侦查能力，而且这么多起案子，他一直保持步骤一致。前2次难免还会有些不一样吧？你们昨天的这起案件当中，推测凶手摆放尸体以及清理车内使用痕迹大约用了12分钟，但他第1次用的时间似乎更长一些。你是说尸僵的程度？应该是。就是说，最快也要等被害者死了1个小时以后。看来这名凶手第1次处理现场不太熟练啊。2位大师咱们先暂缓学术讨论先看看有什么价值的这个排查线索没有。从视频上来看，凶手是名男性，大概1.8米左右。从他处理尸体和案发现场可以推断出他应该有轻微的强迫症倾向。虽然他是步行进入现场的，但是依据现场的案发时间和地域环境，可以看出他应该是有
自驾的工具。凶手应该不低于40岁，正在或曾经从事着跟刑侦类有关的工作。能够在这个时间段四处游荡，应该是独居，或者跟年长的父母同住。冷却期有点长，那也不排除他有正常的家庭生活，因为过长的冷却期可能会让他的犯罪冲动更难以节制，这样犯罪的频率也可能产生变化。照这个范围圈，京港800万人口等着我们排查，能不能把范围缩小点呢？中队，送来的监控视频里查到一辆车，看看去啊。走。周队，法医室怎么走？我想看一下视频。啊，法医室那个，我带你去吧。好。伤口有9公分深，这应该就是凶器的长度。如果说凶器至少9公分长，是不是更准确一些？向阳那本卷我还没有看过，但是海港区这2起，被害人的伤口深度都没有超过9公分。试想，凶手想要利器戳穿有颅骨保护的头部，必定会用尽全力。而凶器一旦穿过颅骨，力量惯性自然会导致贯通到底的结果。但凶手不一定是使用身体力量实施的伤害。虽然视频里面看不清凶器，但从持械的手臂来看，应该不是发力的姿态。视频里凶手是用什么东西抵住被害人头部了吗？差不多。应该是某种可以单手持握的压力装置，而且不只能使用一次。那就是电子压力装置。能判断凶器的开封角度吗？尸检是看不出来，但我们还原了凶手击碎的车窗。从视频来看，凶手应该没有时间更换作案工具。如果击碎车窗的和凶器是一种工具的话，应该是某种夹角60度的3棱锥状头。60度角，倒是符合破窗器的规格。我也这么想。凶手很可能是把破窗器改装成了一种依靠电子压力装置驱动的凸刺锥。可惜这对排查似乎也没有什么帮助。谢谢高法医。顿顿，还有一件事儿，这是李迪生的尸检总结。这个给周巡就行了吧？事关重大的案件，还是给能用得到的人才好。12点47分，东北侧路口。先把牌照记下来，找到车主做下排查。就这些了。从12点到凌晨2点，
经过案发现场周边路口的车一共是17辆。有没有觉得哪辆特别像啊？不好说，先都排查一遍吧。那这样吧，把那个车辆登记给我，我带人去做走访。监控有拍到被害人的车辆吗？什么时候进入现场？还没有查到，有可能12点以前就进入现场了。也可能，凶手从火宫俱乐部就开始跟踪了。什么意思啊？即使凶手随机的选择目标，那他也应该选择人群聚集的场所，确定目标之后再跟随，而不会四处乱逛凭运气。既然凶手可以谨慎到清理现场，那么即便他开车，他应该也不会大意到在案发的时间里把车开到有监控的区域里。那我们把调取监控的范围扩大，同时专门调取火宫俱乐部周围的监控呢？不管怎么说，先从监控里找被害人的车。如果凶手跟踪被害人的话，只要按着被害人生前开车的路线，应该就能找到凶手的踪迹。哎，好了，物证鉴定中心那边有消息了，我过去看吧。我跟你一块儿去吧。哎，老刘，外边都是记者，走车库啊。啊，一起去吧。哎，好了，物证鉴定中心那边有消息了，我过去看看。我跟你一块儿去吧。好，一起去吧。那我去开车。你让他来干什么？老刘啊，小周可是个当警察的好苗子，正直敬业，能动性强，我可不希望埋没这么个人才。你总说怕他跟着我会出危险，可是事情到了这个阶段，你这个当爹的也总不希望自己的女儿之前的努力白白浪费吧？如果换做我是他的父亲，我会希望他快乐，默默地支持他，让他在自己喜欢的领域里施展自己的抱负。那是因为你啊，没做我父亲。刘队长你好，我是中心研究员范丽云。你好。你们王主任？哦，学校开会，王主任他刚走。我介绍一下，这位是我们队的顾问关洪峰。你好。你好。请问那个视频处理的怎么样？哦，我们对视频做了高解析度的锐化处理，而且做了像素整合。在音频方面，我们消除了暴雨的背景音，你们看看吧。不好意思啊，我现在看这个不太适应。你也去吧。政务是警察不能回避的。
可以给我们拷贝一份吗？啊，好。我刚才看到视频里凶手所用的凶器好像是个深色的盒子。根据车内环境分析，应该是红色的。那这盒子上面好像有文字吧？也许是商标一类的，这个可以还原出来吗？目前整体视频效果已经是我们处理能力极限了，这种局部还原要等王主任回来之后要探讨一下，看看有没有可能找到相对清晰的画面做静态模拟，但结果呢，不太好说。那就拜托了，这个线索对我们侦破案子很重要。好，慢走。主任说一声。喂，找到了。你等一下，关老师，昨天晚上11点多的时候，被害人的车辆离开了火攻俱乐部，一辆银灰色的捷达尾随，捷达遮挡了前后的牌照。银灰色的捷达，会不会就是凶手的车啊？你看看这停车场停了多少辆银灰色的捷达。如果真是凶手的车，那他还算挺聪明的。干脆让技术队把尾随车辆的视频送过来，看能不能找到什么排查特征。哎，你好。呵，我不如你，可这既擦去指纹，又不留足迹，车辆也没特征，还遮挡号牌。这凶手还披着雨衣，什么线索都没留下。不对，这次他搞砸了。是因为拍下了视频？不只是视频。就这一张。在目前的案件中，貌似最无懈可击的证据，就是这个叫安藤的人所提供的近距离的目击陈述。他这上面都是胡说八道。还有那是什么指纹、DNA， 那怎么回事啊？指纹和 DNA 都有栽赃的可操作性，相对而言，目击证词可信度更高。我想亚楠也是认识到了这一点，所以才把这页纸抽了出来。你看啊，这上写的，辨认人安藤在认真审视了照片后，当即指出27号关宏宇接近其所目击之成年男性。啊，我压根就没去过那狗屁小区。他可是从30张照片里把你指认出来，他就是3万个人当中指认的我，他也是胡说八道。哎，这上不是有他地址吗？把这人找出来，啊！他提供的住址就是案发的4号楼，而且他是租住的。案发以后不久他就搬走了，现在楼是空的，上哪儿找这个人？不是，那查他身份证啊，还有户籍所在地啊。怎么了？查过了，这个人不存在，根本就没有安藤这个人。可是他这上抬头登记的个人信息都是他提供的身份证是假的。我通过公安部做了网上的查询，查到全国叫安藤的人一共有177个人，其中男性占148个，然后再通过年龄、籍贯做了筛查，没有一个符合条件。哎。也就是说，我让一根本不存在的人留下了一个无可辩驳的证言之后，这人就人间蒸发了。你有没有想过，他为什么会凭空消失？换句话说，为什么他一开始就用假身份？因为他一开始就知道自己做的是伪证。假如是这样的话，那他为什么做伪证呢？就是他想陷害我。就算不是他，我想，
他跟想陷害你的人应该也存在某些关联。我不管，反正咱们得赶紧把这人找出来。我们现在没有这个人的照片，不过你注意到没有？他对案发当天晚上一路走进小区那些细节的描述，比方说小区的超市没有关门，还有圣诞节的促销广告没有撤等等。你的意思是说，案发当晚，这个人也在曙光4号院？极有可能，所以必须得找到这个人。哥，你现在相信我是冤枉的了吧？我相信你有个屁用。对了，明天不要在这儿交接了。为什么呀？亚楠为你这个事儿冒了很大的风险。那这跟在哪儿交接有什么关系啊？你别以为我不知道你为什么选择这个地方。你跟那个叫刘英的有什么关系？什么关系啊？我跟他没什么关系啊，什么关系都没有，他为什么会帮你？时间到了，我先走了。走之前来杯喝的。关队长，工作期间可以喝酒吗？如果被曝光，恐怕在领导那儿不太好交代吧。澄清一下啊，我呢就是个外聘的顾问，不算是公安干警这个编制啊。您也别有那么大的对立情绪，我们只是在跟踪报道案件的进展，这样会让老百姓知道你们一直在努力工作。关队长，你们在物证鉴定中心分析的那段视频，是凶手自己拍的吗？啊，那个就是案发周边路段的监控视频。监控视频是今天送到队里的，而物证鉴定中心的视频是昨天就已经送到了。关队长，何必在这样的小事上蒙我们呢？况且我们已经知道这段视频的存在，如果你不介绍一下情况的话，只会引发更多的猜测，公布出来，没准会对破案有帮助呢。不好意思啊，这个侦查阶段呢，保密，无可奉告。怎么样？有什么进展吗？17辆车的车主，我找到13辆，其他4辆还在摸，不过基本上都已经排除了。如果说嫌疑最大的，应该就是那辆遮挡号牌的银灰色捷达，我看其他都是无用功。喂，你那高参有什么建设性的意见没有？这不在里边问话了吗？辛苦了各位啊！然后有什么事儿我们再通知你，好吧？还有，海港区支队那个叫韩斌的顾问，你要对他特别留心。我对他不是特别了解，只是从直觉上觉得他是个很敏锐的人，有一种说不上来的古怪。捷达车的监控视频已经送去物证鉴定中心了，但是鉴定中心那边在问，在锐化和成像方面有没有什么特殊的要求？主要还是车身细节，加深对比度，看车辆灯光是否齐全。对车辆经过泥泞路段的画面，要清晰化处理一下地面上的胎印，看车身细节是否有刮蹭类的事故痕迹，轮圈尺寸，
关队，您看还有什么？啊，还有就是车尾后部是否能够找到用以识别车辆排气量或型号的标识，也就这些了。尽量利用车身的细节缩小范围。好，我这就去打电话。哎呦，师傅，好家伙，这一队记者把门口都堵死了，车都进不来，咱是不是那什么呀？找刘长勇，这不他最擅长吗？行。咱们啊，就是对这些记者太手软了。就你上次扣的那个董涵，到现在还缠着我呢。你又被他逮着了。我觉得他可以来咱们这里做跟踪培训。他没问出什么来吧？媒体这样大肆宣扬，甚至渲染案情，可能会导致其他恶性结果。周队，车震杀手疑持破窗器行凶，警方获案发视频，秘而不宣，什么意思？这些记者是跟咱们大脑联网的吗？他们怎么会知道我们这儿有视频？说不定，咱们去物证鉴定中心时，也被跟踪了。那破窗器呢？破窗器？不，等会儿，这个破窗器的说法，最早是从哪儿开始的呀？是我和关队在法医实验室讨论过的。都谁知道破窗器的事儿？你、我、高法医，还有这2位。去物证鉴定中心的前后啊，没跟他们提过破窗器的事儿。那这消息怎么漏出去的？我没说，亚楠也一天没离开支队。你看我干嘛呀？韩明今天一直都跟我在一起，你总不会以为是我说的吧？哎，老管，刚才你和董涵没多说什么吧？韩明，你刚才说，如果作案特征泄露出去的话，会导致什么样的恶性结果啊？我们最好祈祷这种结果不会出现。我说你是不是见着女的就腿软呀？这么重要的线索你透露给媒体，这不是向凶手播报我们的侦破进展吗？不是我说的，你怎么跟周旋一样，喜欢冤枉我呀？关于监控，我有一个新的想法。啊，你是说扩大调取监控录像的范围啊？那个李迪森从火攻俱乐部到案发现场的路线已经还原了。跟踪他的那个银灰色的捷达，我说的不是这个。你有没有想过，年30晚上，虽然曙光4号院没有布防监控，但我们可以同样扩大调取监控的范围。你是说，那个叫安藤的证人有可能在监控里出现？有这个可能。那万一他压根就没去曙光4号院呢？他的目击证言里边提到的港美便利店，还有圣诞促销广告这些细节，都有明显的时间标志。如果他没看到这些，应该不敢这么说。如果他是晚一天看到的呢？那他怎么确定那个便利店是开着门的？这么重要的案子，他敢作伪证？肯定是经过尽可能的审慎的编排。我觉得他在案发现场附近的可能性是非常大的。他长什么样咱们也不知道。大年30，10点到11点左右，街上的人应该都已经很少了，有的也只是那些父母带着孩子放鞭炮，独自一个人在街上游荡。多少有些突兀。
我们乐观点想，在那个时间段，基本上没有出租车了。曙光里4号院又不通地铁，公交车末班也没了。如果是私驾，我们可以通过监控查到车牌号，再通过车牌号和车的特征找到线索。哥，你确定那家人是13号晚上被杀的，没错吧？怎么？我没有杀他们，但是有人去杀了。凶手，对，凶手。如果监控能拍到安藤的话，那应该也能拍到进出现场的凶手。喂。什么？好，我这就过来。看来老天爷没有听到我们的祈祷，担心的事还是发生了，是吧？哥，该你做俯卧撑了，增肥吧。能看见吗？里面到底有没有人啊？看不见，这也不知道吧？肯定有啊，要不你看那帮警察忙活什么呢？那到底有几个人？来，2人吧。俩人，把这个车窗的细节仔细的拍一下啊。老周啊，我这帮你破案也算引火上身了。你帮我拿一下放大镜吧。你看，这凶手都跑到我们辖区来作案了。我看这车震杀手是向咱们来示威来了，这事儿你可不能不管啊！来，大家配合一下啊！往后靠，往后靠！哎，警察同志，你们只有2人吗？往后靠，往后靠，往后靠！哎，现在没什么好说的，盯住了啊！还有你那边也是啊。那要是1男1女的话，是不是那个妇女？这才几天？孙子，来了。老关，赶紧看看。哎，董涵，来一下。我不对你动粗，并不是因为你是记者，是因为你是个女人。跟我来吧。哎，想看是吧？来，看够啊！不好意思啊，记者同志，我们周队也是因为接连有群众遇害而感到焦虑。不管怎么说，这一系列案件的凶手已经加快了作案的频率，这是不争的事实。从案件的初步判断来看，作案凶器的特征、被害人的身份，以及他们作案的手段，跟之前的4起案件基本上是完全一致的。我们一定会尽全力破案，
减少类似悲剧的发生。不过，也希望你们媒体能够如实报道，减少凭空的猜测。至于案件的细节，到时候刘长勇队长会给你们做进一步的解答。好。哎，小文，带他去了。董机长，请吧。很明显，这是一个完全按照媒体公布的案件特征作案的模仿犯。就是因为这前挡风偏了膜。小郑，来把那个拿过来。你看看这凶器，这车窗不是被破窗器击碎的，而且这车里的2名被害者也不是所谓的车震。从被害者随身携带的证件来看，男的叫徐建国，女的叫曹艳茹，2个人就住在北边的小区里。来这儿应该只是回家前停车。那这2人什么关系啊？民政局登记在册的2口子，夫妻呀。啊，都是遭戳刺致死，凶器应该是边长为0.3厘米的锥状物。凶器倒是一样啊，不太一样啊。之前几案中，凶手使用过的凶器，不管是不是改造过的破窗器，用于戳刺部分的长度应该不超过9厘米，而这次死者伤口中最长的贯头伤纵深超过了12厘米。很明显啊。凶手只注意了凶器形状的吻合，却忽略了长度。那凶手要是想这回推陈出新呢？即便是如此，也不能改变他明显的作案特征。你们看，这车里一片狼藉，凶手在杀害2名被害者以后，并没有重新摆放尸体，也没有重新整理里面的物品。那我们利用媒体对外声称是同一案犯所为，就是希望这2名凶手能够放松警惕，啊。总比让他们了解更多的案件细节要好得多吧？咱现在不管是不是车震杀手干的，我们辖区内可又多了一起命案。既然不是那个连环凶手所为，那么作为目标的2名被害者，应该是对于凶手来说存在某种指向性，也可能跟凶手之间有某种内在的联系吧。这个案子不难破。那既然不难的话，哎，捎带手给办了呗。这个专案管辖问题是不是得向市局写申请啊？哎，我说老周，你少给我拿支队长的态度啊！我让你帮个小忙，你跟我摆什么谱啊？我跟你摆什么谱啊？我就是担心咱们这专案组的管辖问题，我跟你摆谱。要不这么着吧，啊，咱们都尽力而为，能查多少查多少，能够确定的那个嫌疑人呢就抓。不管怎么着，到了晚上呢，这案子就归你们海港支队，啊，这样也省得上那个市局递申请了，是不是？哎啊，行，靠谱啊，仗义，靠谱啊。那就这样。先查一下2名被害者的工作关系，还有从这个资金状况和社会背景查起。如果不出意外，这个凶手的动机应该就在其中。行，那咱们提高点效率，分头查，好吧？好，干活。亚楠姐，亚楠姐，周队说今天继续由专案组负责跟进这个案子。但他让你今天把尸体转移到咱们队里去。周巡说的。小徐，干活吧。行，好嘞。小雨，哎，小雨，哎，把担架抬过来。哎，好嘞。刘队，周队也让您过去一下。哎，刘队。啊，那个，咱们既然是暂查这个案子，你说那个涉案车辆和尸体还有必要往队里拉吗？我是觉得这个尸体吧，高法医身体也不太好，下着大雨跑进跑出的，太辛苦了。高亚楠病了？我在办公室发现他一直在服用阿司匹林。不好意思啊，出去一下。应该是身体不舒服了。
赫斯皮里。这2名受害人中，徐建国53岁，京港人，交通银行信贷部经理；曹艳茹27岁，河北邯郸人，无业。登记记录上显示，这对老夫少妻结婚还不到1年。这2个人呢，是去年10月份登的记，登记的时候还附了一张财产协议，就是在有生之年与徐建国离婚的话，曹艳茹自愿放弃一切财产主张。照这么看啊，这姓徐的还真趁俩字儿啊。徐建国的工作记录倒是没有什么纰漏，目前能查到的，他的房产有2套，5大国资银行都有他的开户记录，已知存款大概是500多万。我们现在再看一下他的基金理财状况，然后就去股市那方面跟进。哎，那个曹艳茹从舞蹈学校毕业之后，曾一度留校任教。她是去年初辞的职，和徐建国结婚之后，开了一家广告公司。哦，刑天广告，对对对。案发车辆是登记在徐建国名下的，曹艳茹名下登记的是一辆红色的科鲁兹。曹艳茹的车不在小区里。据她的保姆反映，他们俩的婚姻受到了周围亲戚的一致反对。徐建国那个跟曹艳茹年龄差不多大的女儿，甚至一气之下出了国，在曹艳茹的私人物品里找到了一张存折，不过好像也没剩多少钱。再就是，从银行记录来看，1个月以前，曹艳茹就把银行的存款从30万取到了27万。这是官队啊找到的典当合同。一条卡地亚手链，一块经典款江诗丹顿女表，还有一尊红珊瑚观音像牌件。这3样东西啊，典当价值总共是16万5。半个多月以前呢，以现金的方式将这笔钱付给了曹艳茹。我和关老师去了刑天广告公司，发现3个月以前，因公司与城建集团合作的地面广告项目，所以向华夏银行申请了一笔小额的10万元贷款。但是大概2周前，银行就批准了这笔款项自监管账户转至城建集团与刑天广告公司的共管账户名下，但是随后就被刑天公司以暂借款的名义给取走了。公司的财务告诉我们，这笔钱是曹艳茹让他们提出现金并且取走的。这好几十万呢，难道他是打算换辆车？这么大笔钱，我们在他住处却没有找到，而且也没有任何记录显示他把钱转到了什么地方，或者转给了什么人。27万，加16万5，再加10万，这是多少？53万5。那也就是说，大数是50万。那你们觉得这50万能干什么呀？当了戏了，抄走了贷款，应该不会是买车，倒像笔应急的钱。老夫少妻，难道是勒索？哎，现在甭管怎么说啊，这人也没了，是钱也没了，所以我认为啊，不排除他生前遭到勒索的可能性。韩明，你觉得呢？啊？我是问你怎么想的。不好意思，刚才没在听。不过，曹艳茹的车去哪儿了？哎，虽然我不沾这玩意儿，但是这 GPS 是个好东西，至少定位起来方便啊。就是这辆。这光找着车也没用啊，关键谁把它开来的呀？那我去保安这儿看看监控啊，看看能不能找到司机，啊，我先去了啊。我觉得应该是2单元。我感觉是3单元。我转了一圈，这辆车只有右前胎上有泥，估计是拐过来的时候要在路边上的泥地开过来的。之所以这么开，肯定当时对面是停了车的，也许就是晚上小区居民都回来的时候，所以他拐过来就停下了，应该就住在离这车很近的地方。你为什么觉得是3单元？3单元楼门口是个很窄的死胡同，好进不好出，进去之后没法掉头，而这边却相对开阔些。就因为这个？不，因为这个。
我猜他以前吃过这个亏。哎，这2位大师要是能告诉我门牌号码的话，哎，我赵京城就天天烧高香拜着2位了。这事儿恐怕要麻烦小周了。不是的，我们家没有车。谁呀？小区物业楼下有一辆牌照是港 A4595的红色雪佛兰，请问是您的吗？那辆车可把消防通道给堵住了。你们那又没写什么消防通道，对吧？哎，干嘛呀？楼下红色雪佛兰是你的？什么呀？车哪儿来的呀？我同学借的。哪个同学啊？就我同学啊。你干嘛？动！放开我！你们警察也不能乱抓人吧？动！哎，老周，老周，哎，嘿，够麻利的哈！我这监控还没调着呢。嘿嘿，这小子叫郭灿，自称以前是曹艳茹舞蹈学院的同学，车是曹艳茹借给他的。这车什么时候借你的？就前2天吧。看着不太像。他为什么要把车借你？他可能，反正他平时也不开。哦，行，那咱换个问法，你为什么要找他借车？周队，关老师让我给您的。哼哼，嗨，行，这就好办了，啊。我们搜查了郭灿的住处，现金只找到1000多，信用卡是透支的，名下也没有任何储蓄账户。哎，那就是50万都花了呗。筹到50万到现在，也只用了2个多星期的时间。如果说都买成海洛因的话，那10个郭灿都抽死了。那就是钱没到郭灿手里。也许他用这钱来买凶杀人。师傅，这小子瘾够大的，2小时还不到呢，嗷的了。给我，给我！没那么容易吧？嗯？对，已经查明白，被害人曹艳茹为了规避婚前财产协议，和情妇郭灿合谋买凶，杀害徐建国。但不知道中间出了什么差错呀？这个曹艳茹把自己也给搭进去了。据了解，他们是通过一个叫黄志强的中间人雇佣的杀手。我们现在已经对这个姓黄的实施了监控，算是以专家组的名义协助海港支队实施抓捕。好，好，您放心。哎，嗯。小妹儿，哎，师傅啊，
刚进去仨，包括黄志强在里面，别的就没什么动静了。但我觉得会不会里面有其他人？这小区还有没有别的出口？全封锁了。行，我去看看啊。周队，我不要，给我来支酒。来给我。辖区内特勤刚给我返回消息，韦伯豪4号楼606的咨询室是个幌子。黄志强可是道上有名的中间商，像他这样的人啊，弄2把喷子不是什么难事儿。你呀，还是老老实实把龟壳给背上吧。哎，免了吧啊，齁沉的，穿上它躲不开了。哎，老关，你就别上去了，好，你也别上去了，在这陪着老关吧。周队，我们真的不需要申请巡查，还有特警支援啊。 2个支队在这荷枪实弹有备而来，再叫增援，不怕是笑话啊！各组注意，疏散楼道的居民，行动！